你是什么样的女人？我觉得我这个女人真的蛮好的，就是世间少有的好说话，就什么都行，什么都好，反正我已经习惯说好的了。从小家里告诉我你要这个我说好，你要那个我说好，就各种好，到后来慢慢开始离开他出去拍戏，人家叫我不要出去老吃饭，我说好，然后拍成女鬼我说好，手断了别去我说好。比如说我拍那个打仗的戏，一拿这个枪一拍地上，这个骨头就直接支出去了，我说这我很久都没有说话说不出来疼的。后来导演说你要不要去医院，去了医院的话就全部都停了，今天就拍不了。我说那我就先不去医院了，然后我就拐着条手我就拍完了。等我再去医院的时候，人家说你的韧带都断开都分开了，你要接就要开大半月板接回来，我说那就算了吧。啊，太累了自己。哎哎，干什么？大家觉得这个就演艺圈的女性应该都是特别的精于算计的人，但她其实真的会觉得帮助别人是应该的。哎，我就很难受，我觉得她就像一个仙女下凡，但是这个凡间对不起她。但我自己不觉得，你们不要告诉我，我也活得很好。说不这件事啊，你们现在20岁，可能还学不会。你看看姐，我40岁了，还是学不会。但是我觉得没有关系啊，我们一步一步的来，慢慢的学会说不，那距离一个开心的自己就真的只有一步之遥。让我们一起努力，把所有的不好意思都变成不好意思。今天。